Victory streak. Ah, ja, jobba här då. Victory streak.这样也算是给对面一个欢欢教学吧。Does your group need a little sparkle?欢欢要怎么样用？我不是正在玩了吗？这不就在玩了吗？我带到核心吗？怎么感觉怪怪的？什么？又说欢欢打欢欢这么无聊的东西？啊，我的EG是丢到哪里去了？先点二技的欢欢，表示他还不太会玩。First KO. See, it's not that hard. Protect ally turret. An enemy hero has been defeated. 好的，好的，好的，塔很强，塔很强。喂喂喂，死了，他死了，拜拜。哎，没死。An enemy hero has been defeated. An ally hero has been defeated. Protect ally turret.我是不是没带到核心啊？我到底有没有带到核心？哦，有了，有了，有了。Protect ally turret. An ally hero has been defeated. 这还只是个新人欢欢而已。这个麻痹 OK 吧？救了他一命啊！ An ally hero has been defeated. Protect ally turret. 我觉得欢欢还是带紫色好，推兵比较没那么烦。Victory streak. 哎呀，又歪了。Victory streak.这样也算是给对面一个欢欢教学吧。
欢欢一旦你出在那种有实力差距的场，这支基本上就无敌了。这支专门打那种有实力差距的场。欢欢，你要算血量啊！你当然可以的话，就是能叠满就叠满啊。你看，像这样就叠满了啊，这个放大就一定会死啊。你要注意的是，外圈有两层啊，二技的外圈有两层，一技叠满也有额外的层数，不对，一技要叠满才有层数，再就是每一次的普攻。那打这个根本就不用怕了，放大了。我们连麻痹都没有丢，对不对？江江就死了。你欢欢只要叠满，你会看到那一圈在转，那就是叠满的意思。其实玩欢欢很欺负人啊，如果你是在一个新手场去玩欢欢，真的很欺负人，一直可以秀爆全世界。死了，非常的欺负人。这时候就是专心叠层数，然后放大。哇，差一层。Protect ally turret. My sword will cleave your soul. 这就是欺负人的代表作，跟史诗一样啊！你在这种场，你玩史诗也是欺负人啊。好可怕，差点被他打死。Protect ally turret. An ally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 哇，这没丢到，没关系，先弄死他，一个一个来。Legendary. Double KO. 能先收一个就收一个了。那至于换换几层要开大，全看对面的血量，血量很低，自己去算一下那个斩杀线。Assemble.这就是专门欺负新手用的，敌方已投降，一个人把对面打到投降，那也没办法。对我来说，不要选欢欢哦。在国服你选欢欢，跟选钢铁的道理是一样的，你拿死士也是一样的道理，那就是不想给人家玩游戏了，做人还是留一线嘛，对不对？26-11，我们就独拿了19颗头。